听力训练，听新闻学汉语，请听今日新闻。如果说过大年是一台全民参与的传统大戏，那么马上到来的正月十五元宵节可以称得上是这部大戏的压轴节日。如果说过大年是一台全民参与的传统大戏，那么马上到来的正月十五元宵节可以称得上是这部大戏的压轴节日。如果说过大年是一台全民参与的传统大戏，那么马上到来的正月十五元宵节可以称得上是这部大戏的压轴节日。如果说过大年是一台全民参与的传统大戏，那么马上到来的正月十五元宵节可以称得上是这部大戏的压轴节日。